法律问苹果，被指发言有商业行为，台湾手游惨被锁账号。用美食展开冒险吧，实质契约。休闲时刻玩玩手机游戏超开心，但有读者问苹果，台湾手游实质契约发现账号被锁，客服说因为他在聊天频道的发言有商业行为，但读者认为他没有从事相关工作，那该怎么办呢？好，其实根据就是他们这个实质契约这个游戏，它的游戏规则里面啊，有去提到，就是说其实是不能够去讲一些商业的发言还是怎么样。那根据那个行政院消保会哦，他颁布的那种就是游戏契约应记载不得记载事项里面哦，它其实是有规范到，如果是初犯的话，原则上应该是不能够直接把人家锁账号啊。如果说读者他遇到这样子的争议的话，哦，他大概是可以循我们刚刚讲的那个应记载不得记载事项，或者是消保法的规定，然后去申请申诉或者是调解，用这样的方式来跟那个游戏公司来进行处理。